为什么我心里会有一个你，把他推呀推也推不出去，为什么我心里总有一个你，把他忘了忘也不能忘记，想要去见你又怕难为情，想不去见你又怕你生气，这种事情难以解决，应该是去问你还是问我自己，千千万万的心思无从整理起，为什么我心里会有两个你，一个顾着脸一个笑眯眯，为什么我心里会有两个你，一个伸出手一个转身去，究竟是欢喜还是在生气，到底两人中哪一个是你，这种事情难以下决，应该是去问你还是问我自己，想来又想去拿不定主意，欢喜还是在生气，到底两人中哪一个是你，这种事情难以下决，应该是去问你还是问我自己，想来又想去拿不定主意，拿不定主意，拿不定主意，拿不定主意。